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读书料理》，我是廖杰。眼下这正是观赏冬候鸟的好时节，第二届鄱阳湖国际观鸟周即将开幕。鄱阳湖是亚洲最大的候鸟越冬地，已经有70来万只候鸟抵达，其中7种是国家1级保护动物，而白鹤更被世界自然保护联盟列为极危物种，全球现存数量大概也只有4000只。鄱阳湖的白鹤占到了98%以上。这些美丽的鸟类不仅是大自然的精灵，它们的天赋也能够给咱带来不少的启发。我们今天来看这本书《鸟类的天赋》先来说鸟的第一个天赋，就导航你像白鹤，它每年从北极台原出发，飞行5、6千公里，抵达咱这个鄱阳湖。还有的鸟类呢，它迁徙的距离那就更长了。你比如北极燕鸥，它在北极繁殖，跑到南极越冬，横跨了整个地球。还有一些海鸟，它每年飞行要超过10万公里，但却能够准确地返回大洋中某一个小岛来进行繁殖。如此高精度的导航，这些鸟是怎么做到的呢？你看古代人类能够解读大自然的线索，辨认方向。你看，波利尼西亚人他会记住星辰升起和落下的位置，把它们当作天然的罗盘。那阿拉伯的贸易商，他凭借着风的气味和感觉横渡印度洋。那维京人呢，他根据太阳的方位判定时间和方向。太平洋诸岛的居民则是在航行当中来观察海浪的信息。经过学习，我们就能够通过对日月星辰、潮汐、海流、风向的观察来辨认方向。但是到了现代，大多数人，如果你手上没有地图、没有导航，在城市里你都分不清楚东南西北。而鸟类在广阔的空中迁徙，却很少迷路，它们靠的是某种神奇的本领。它体内有一个与生俱来的时钟与罗盘程序，时钟会告诉它什么时候飞。候鸟你看被关起来的时候，它就会表现出一定程度的迁徙性的这个焦虑这个焦躁的强烈程度跟它迁徙的距离有密切关联。罗盘则告诉它应该往哪一个方向飞，让它飞到正确的航线上。罗盘参考的坐标太阳、星星、地磁场，以此来构成了一幅精准的导航图。你像这个地磁场就是很关键的一个因素。有科学家做了一个研究，把一种候鸟暴露在强大的磁脉冲之下，短暂的干扰它们感应磁场的能力，再把它放飞，结果发现它们就飞错了方向。研究人员就猜想这可能是因为他们在脑海中建立了磁场地图，而那些磁脉冲重设的地图就使得鸟搞不清楚方向。另外还有一项实验就得到了类似的结果，说有一种候鸟叫鸬鸫研究人员把一些鸬鸫的一根神经给它切掉这根神经它负责将磁场的信号传输给大脑。切掉以后就发现，这些鸬鸫它失去了修正方向的能力。我们人类是高度依赖视觉的生物，看很难想象一幅由我们看不见的信号所构成的地图。这其中的具体的原理过去40来年科学家做过各式各样的研究，但至今仍没有得出一个明确的答案。迁徙动物如何利用磁场找到回家的路？这个问题被科学杂志列为尚未解决的重要前沿科学问题之一。最近，中国科学院、英国牛津大学还有德国奥登堡大学的国际合作研究团队破解了迁徙鸟类利用地球磁场导航的原理。原来这迁徙的鸟类它体内有一种这个蛋白，对磁场非常的敏感，能够敏感地察觉到纠缠电子自旋状态的细微的改变。
这个研究对于生物磁控技术以及不依赖于卫星的新一代导航定位技术都有着很重要的意义。我们习以为常的现象，这背后可能大有文章。比如，一大群鸟在一起飞的时候，它密密麻麻，就像一朵这个乌云啊，以很快的速度不断的变换状态，非常的流畅。你细想一下，你就发现这里边呢有惊人的协调。你看，没有一只鸟掉队，也没有一只鸟跟别的鸟撞在一块儿。以前有人认为这鸟之间呐，可能存在某种那个心灵感应，这其中的秘密呢，是物理学家出手来解决的。物理学家用高清高速照相机拍了鸟群的这个起落照片，给好几千只鸟编号，用上了大数据计算机模拟，终于呢弄明白了鸟群协调的机制。这里边没有谁指挥，更没有什么心灵感应。鸟类表现出来的叹为观止的集体行动，是自组织行为，是个体与个体之间根据简单规则进行互动的结果。你看，每只鸟只需要同时跟踪左右两侧邻近的那么6、7只鸟，明白它们的飞行速度飞行方向再进行自我调整，它就能够很好的协调。一个有好几百只鸟的鸟群，能够在半秒钟的时间里流畅的转弯飞往另外一个方向。你看只要每只鸟都遵循非常简单的规则，没有指挥，没有计划，这鸟群呢就能呈现出一种非常复杂的协调。这种现象就是自组织。咱们人类这个人类的工作团队呢，其实也可以进行自组织。复杂的合作不需要事事都要请示，掌握第一线信息的团队的成员，你根据实际情况做出决策。最厉害的团队就应该每一个人都是决策者，这就叫自组织。从鸟群当中能悟出管理的学问，鸟类的智慧超出了你我的想象好，欢迎回来，我们继续来说这个鸟类的天赋我们以前这个说过一个定义就什么是人人是能够制造工具、使用工具进行劳动的高级动物。不过，当真古道尔发现黑猩猩也能使用工具后，说只有人类才会使用工具，这个观念那就过时了。根据目前的统计，会使用工具的动物其实非常多，占到动物总数的1%左右。而能够制作复杂工具的动物，也不仅仅只有人。你看，除了人之外，还有黑猩猩、红毛猩猩。红毛猩猩它会用叶子做餐巾，用苔藓呢制成这个海绵，用树叶呢做扇子。另外还有黑猩猩，黑猩猩呢会把3根木棒绑在一起，做成这个钉耙，用来拔东西也会用树叶做成一个水杯。它们都属于灵长类动物。还有一种会制作工具的，当然就是鸟类这个鸟类叫新喀鸦。在野外，新喀鸦能够用小树枝做出精巧的工具，把藏在树洞里的昆虫给它挖出来。新喀鸦敏锐的目光很快锁定了真正的天牛幼虫，但它很难够到这条幼虫。不过，这种鸟足智多谋，它选择了一个长度刚好的工具。它把树枝深入到洞穴里，它巧妙地瞄准了天牛幼虫的头部。天牛幼虫这一咬，就决定了自己的命运。他们如果发现一件工具比较好用，还会留下来，放着以后
在用，它们甚至呢还会创新，用不同的材料来制作符合需要的工具啊。在实验室里，有一只新卡鸭，它绰号叫007啊，厉害哈！这个007啊，就显示出了惊人的天赋。在一次测试当中，007为了吃到一块放在格子里的肉，那需要经过8个步骤啊。先从绳子上啊拿到一根短木棍，再用短木棍从箱子里取出3块石头，然后把石头放进一个盒子的跷跷板上，那跷跷板的另一头就翘了起来，它就能够拿到一根长木棍，最后用这根长木棍把那格子里的肉给它扒出来。整个过程那令人难以置信啊！这个新卡鸭只花了2分半钟就完成了。它真正聪明的地方就在于，要完成这8个步骤，必须用一个工具来获取另外一个工具。这种能力叫原工具使用，在动物当中那是非常罕见的。而且呢，这项任务啊还需要工作记忆。你像咱们平时记这个电话号码，那就属于工作记忆。工作记忆是构成智力关键的一部分，而新卡鸭显然也具备这种能力。新卡鸭为什么会如此聪明呢？有一种猜想啊，叫科技智能假说。那意思呢，就是生存环境的挑战会促进这个鸟类啊演化出它的高智商。鸟类的大脑相对于它们这个体型而言呢，那是显得非常大啊，跟人类的大脑啊还有得一拼。科学家呢把这种现象称为超膨胀大脑。我们都知道，现代鸟类是由恐龙演化而来的，这个理论最早是由赫胥黎提出来的。现代研究就发现，鸟类是在1.5亿年前从侏罗纪恐龙演化而来。为了能够飞行，在演化的过程中，鸟类体内啊，它一些不必要的部位呢就被进化、简化、淘汰了。它不但在体型上缩小，身体的结构呢，它也改变了。比如，鸟类的骨头大多都是中空的，这骨质啊很轻薄。比如这个军舰鸟啊，它的翼展呢能超过2米长，但它的骨架子呢比这个羽毛啊还要轻。一种生物，它怎么能够在身体其他部位缩小的同时，仍然保持一颗大脑袋呢？鸟类解决这个问题的方法和咱人类啊一样，那就是保持婴儿般的头和脸。这种演化过程被称为幼体发育，也就是生物啊让自己即便在成熟后仍然保持着幼年的特征。当然了，跟其他动物一样，这鸟类里边呢，有智者，也有傻瓜啊。新卡鸭所属的这个鸭类啊，普遍是比较聪明，大脑呢有10来克，而有的鸟类啊，它的大脑啊还不到2克。鸟类这个脑子的大小跟它采取的繁殖策略有关。你比如巢寄生鸟类，像这个杜鹃，它不是自己来养育这个幼鸟，而是呢在其他鸟的巢里啊产卵，让其他鸟类呢帮它们养育后代。你看，这看起来很狡猾哈，但其实啊，杜鹃的脑子啊很小，原因就在于它不需要耗费精力，不动脑子去养育后代呀。而那些需要自己抚养后代的鸟类，它的大脑呢就更大更聪明了。人类有一个漫长的童年期，需要父母的照顾，需要不断的学习。而鸟类当中有80%它属于晚成鸟，什么意思啊？就那种刚出生啊，就是眼睛睁开的，过1-2天它就能够离巢的鸟叫早成鸟啊。而那种出生的时候没有体毛，眼睛也睁不开，没有能力照顾自己，需要长大后羽翼丰满后才能够离巢的鸟，那叫晚成鸟。它需要更长的学习时间，这样才能把生存需要的本领给它记下来。大多数聪明的动物都需要一个漫长的幼年期。还有另外一个理论啊，说这个鸟类聪明呢，是因为它们跟人类一样啊，大多维持着单配偶的关系。
大约80%的鸟类是社会性单配置。那意思呢，就是说，在这个繁殖期，这个鸟类啊是跟同一个配偶在一起。相比较而言，只有3%的哺乳动物采用社会性的单配置。这主要是因为喂饱雏鸟啊太不容易了，需要双方通力合作，否则呢，幼鸟呢很少能够长大到这个独自离巢。它们就要一起努力啊，一起孵蛋，一起喂养并保护后代。那就必须细心的互相配合，要体察那伴侣的脾气和需求，以及对方每天在行为上的变化。根据生物学家的说法，跟一个伴侣建立这样密切的关系，需要用到一种特殊的认知能力，也就是关系智商啊，有点像情商哈。当然了，共同抚养后代并不是鸟类聪明的唯一原因。几十年前，科学家呀都以为鸟是标准的一夫一妻制，说天鹅是永远不会变心的。但是呢，经过科学家多年来的田野观察，再加上 DNA 鉴定技术，我们现在已经知道，包括天鹅在内的大多数的鸟类也并非什么终生只有一个伴侣，大约有90%的鸟类都不是对伴侣那么忠心耿耿的。科学家就提出了设想，说鸟类啊，它面临一个很复杂的情况，一方面要跟那个配偶啊维持良好的关系，养育后代；另一方面又要防止这个配偶出什么状况。这呀，也是鸟类演发出高智力的因素之一。研究显示哈，鸟类大脑内控制社会行为的回路啊，跟咱人类呢很像啊。鸟的大脑里有一种物质叫鸟催产素，如果给它更多的鸟催产素啊，这个鸟呢就会更喜欢社交，更乐于呢加入较大的这个群体。人你看也一样，人体内叫什么呢？叫催产素啊。实验证明，催产素啊能够减轻人类的焦虑，并提高信任感、同理心和敏感度，让人变得慷慨大方，更信任别的人。如果让一个运动队的成员吸一定剂量的这个催产素，他们就更愿意合作。此外，催产素呢也会让人感到自己的伴侣啊比其他的人更有魅力，从而增进彼此之间的爱情。正是复杂的社会行为，让人类啊，让一些鸟类啊，越来越聪明。好，欢迎回来。刚刚我们说到哈，鸟类使用工具，大脑占身体这个比例啊，跟咱人类呢很像。而最新的研究呢，更是表明，人类和鸟类在生物学上的相似性比我们想象的要更多。人类引以为傲的许多智力特征啊，都或多或少啊在鸟身上出现。要知道哈，人和鸟类在3亿年前就在演化道路上分开了，各自独立演化了。那为什么会有着类似的认知策略啊，类似的技巧和能力呢？这种现象被称为趋同演化。趋同演化在自然界是十分的常见。你比如哈，蝙蝠和鸟类在进化历史上是距离非常远的物种，它们各自独立进化出了飞行的能力，但是呢，它们这个翅膀啊是一样的。你看，我们再说眼睛啊，人和章鱼早在7亿5千万年前就分道扬镳了。我们和章鱼的那个共同祖先那是没眼睛的。然后呢，人类和章鱼各自独立的演化出了眼睛，这个眼睛呢几乎是一模一样的。眼睛在不同的物种身上被独立演化出来至少有50次。人类和某些鸟类就存在很多趋同演化效应，比如睡眠。鸟类睡眠也像人类一样，有着慢波睡眠和快速眼动睡眠。科学家相信，鸟类和人类的大脑之所以能够长得这么大，
那睡眠时的脑部活动模式扮演了关键性的角色。鸟类在一次睡眠当中，它会经历上百次快速的眼动期，每一次呢不超过10秒。同样，人类呢每晚睡眠也会经历好几次快速的眼动期，每次大概是10分钟到1个小时。对哺乳动物和鸟类而言，快速眼动期的睡眠对脑部的早期发育是非常的重要。你看，人类的婴儿在睡眠的时候，可能有高达1半的时间处于这个快速眼动期，而成人呢，就只有20%的时间处于这个快速眼动期。那此外，鸟类和人类一样，在清醒的时候使用比较多的大脑区域，在睡眠当中呢，就睡得比较深沉。鸟类有一种特殊的能力，它能够控制自己的睡眠状态。它们能够睁开一只眼睛，只让一半的大脑进入到慢波睡眠状态，另一半的大脑呢仍然是清醒的，这是咱人类无法做到的。这么做的目的呢，不但能在睡眠中注意到捕食者，还能一边睡觉一边飞行。研究小组为几只鸽子搭建了一座电影院把鸽子的一只眼睛给它蒙住让它们用一只眼来观看这个纪录片《飞禽传》，8小时以后再让他们睡觉，这个时候来观察他们的大脑活动。结果发现，看纪录片的那只眼睛，它相连的视觉处理区域就出现了比较深层的睡眠状态。人类和鸟类都有这种大脑局部受影响的现象，这就显示慢波睡眠可能有助于大脑维持在最佳的运作状态。我们再来看一看人类语言和鸟类鸣叫的这个对比。达尔文把这个鸟类鸣唱称为与人类语言最接近的存在。他说的倒没有错人家研究发现，人类学习说话和鸟类学习鸣唱在大脑中有着高度的相似性，所以在理解人类大脑如何学习和记忆、如何创造语言、解决问题过程中的心理活动、如何在物理空间和社会阶层中定位自己，研究这些问题的时候，鸟成了最好的参考对象。鸟类大脑回路当中控制社会行为的区域和人类十分相似，有类似的基因和化学物质来控制。通过研究鸟类社会习性背后的神经化学机理，人类会在同一个领域逐渐的了解自己。同样，我们如果能够理解鸟类在练习某个旋律时它的大脑的活动，或许就能更好的把握咱人类大脑学习语言的过程，明白随着时间的推移，学一门新的语言越发困难的原理，甚至呢，发现语言最初是如何形成的。人类和鸟类如此的不同，但在大自然力量的影响下，却又如此的相似。好，欢迎回来。鸟类不仅跟人类很像，在历史上它还跟人类命运息息相关。我们来看另外一本书，叫《人鸟与共》人类历史上鸟类有着许多迷人的故事你像咱们这《诗经》当中就说：“天命玄鸟，降而生商。”商朝人自认为自己的祖先是由上天命令的玄鸟所生的，即天命玄鸟，这也逐渐成为了他们的图腾。你比如，在古埃及的神话中则是一只神鸟从原始的茫茫洪水上空飞过，它的一声鸣叫揭开了世间万物的序幕。千百年来，鸟类以其迷人的羽毛、行为方式、飞行技能这些个特质影响着人类的文化。自古以来，鸟就是咱文学艺术创作的母题在创世神话、寓言、诗歌、绘画等当中无处不在，具有丰富的象征意义。
象征什么呢？自由和囚禁啊，恶兆和吉祥，端庄和诙谐。鸟类身上蕴含着无数的魅力，和我们一样，鸟类它也是温血脊椎动物。那和我们不同的呢，是它们直接生活在自然界啊。通过观鸟啊，我们可以知道，在更广阔的环境中正在发生着什么。你比如，北美旅鸽啊，被猎杀到灭绝呀，但根据记载，它们曾经是世界上数量最为丰沛的鸟类，总数呢估计有50亿只。巨大的鸽群在经过头顶时，可能使整个天空变黑数小时啊。但是，旅鸽能做成好吃的美味，而且它们是一种社会性的物种，喜欢这个结成拥挤不堪的群，所以呢特别容易被捕猎。结果，无度的捕杀，无疑还有这个森林砍伐呀，还有疾病感染等等原因，这个物种呢终于这个消亡了。从长远来看，鸟类的命运很可能也是人类的命运。保护大自然每一种珍贵的生命，其实就是保护我们人类的未来。好的，这就是今天的读书料理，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周五晚上8点，老时间，读书料理